大家好，今天我想在这个影片和各位分享金刚手菩萨的故事。金刚手菩萨可能我们一般比较少听过这尊菩萨的圣号，但是呢，其实他在佛教当中呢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护持圣教、维护这个末法时节的这个法教呢，一个非常重要的一尊菩萨。在佛典佛说如来不思议秘密大乘经当中的其中一品呢，金刚手菩萨大秘密主受记品，佛陀呢就和在座的菩萨呢做一个简短的开示。这个金刚手菩萨在因地的发愿，以及未来他所成就的庄严佛国净土，他将利益多少无量的众生，这殊胜功德呢都在这个经典呢和我们做一个很明确的这个述说。在这个经典当中呢，佛陀呢就说啦，这个金刚手菩萨在因地呢就是发愿，在贤劫呢到最后是楼至如来，这个佛法呢已经将隐没啊，就是贤劫呢有千佛将会出世，这个释迦牟尼佛就是我们现在的娑婆世界的本师释迦牟尼佛呢，他是贤劫第四尊佛，所以在这个贤劫当中呢，将有千佛出世住世，但是呢，还是不能够避免最后佛教将消逝于这个世间当中。所以这个佛陀呢在这里呢就和在座的说啊，今此金刚手菩萨大秘密主，于此贤劫诸佛如来应供正等正觉所，持金刚杵做供养事，以利益心守护正法啊。这里呢已经很明确了，就是呢金刚手菩萨他的发愿就是要以利益心守护正法，这个正法就是佛陀的教法。而且呢佛陀说啊，他将成熟无量一切众生的菩提善根在经典里面佛陀这么样的赞叹。同时呢佛陀也说他未来际呢不断的发愿行菩萨道，行菩萨行，利益所有的无量的众生，最后呢他将成就他的佛国净土，他的净土名为普净，他的尊号呢是金刚不如来，它具有佛陀的这个殊胜庄严的种种，包括它的佛国净土呢，其实也和西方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净土几乎是无二无别。当中呢有非常庄严的这个七宝严饰啊，七宝就是金银琉璃砗磲玛瑙珊瑚琥珀及赤珠宝，所有世界中都是遍满了这个珠宝庄严。那天上呢飘下的是妙花，就是悠悠的垂下，从天空当中悠悠垂下，在它这个佛国净土当中。同时呢还飘着异香，非常奇特，异于世间所有的香气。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氛围当中，当然呢这个佛国净土无诸恶趣及众险难在经文是这么说，没有任何的恶趣，恶趣就是指三恶道，就是畜生、恶鬼跟地狱，这个所谓的三恶道。在我们娑婆世界呢，我们可以看得到的还有畜生道这一道，在他那里完全看不到有这些这个所谓的恶趣的众生。在那里的呢都是衣服庄严具，随意随想所生成。在佛国净土当中，和金刚不如来修学的众生呢有非常多，无数百千不可数计的菩萨眷属，个个呢都是身具福德。在这个世间不仅没有所谓的三恶趣这个名相存在，而且呢又比世界亦复不闻声闻缘觉二乘名字，比佛所说纯一清净大菩萨法。所以呢在这里的
世界呢是随意所思，就是投身到这里的这个眷属众生们呢，跟着金刚不如来修学的，是任何呢你心所思所想都能够随意满足。刚刚提到的所有的宫殿啊、宇舍啊、园林楼阁啊、饮食衣服重装园具，他们的资具啊，随诸所用呢，皆和这个天人呢受用无异，就是非常非常有福报啊。这虽然是有天人的福报，但是呢，他能够信解深入佛智。为什么呢？天人呢，是我们佛教所说的六道当中呢的其中一道，就是三善道的最上一道，叫天道。那天道的众生呢，就是依仗着过去生所积累的福报、福德、因缘呢，投身到那一个天。它有很多不同的天，在我们佛教来讲，有33天啊。不同的众生呢，他因过去所修为呢，而投身到不同的天界。那这天道的众生呢，非常的有福报，每个人呢，也都是想一一来，想时时来，无忧无虑。大部分很多天道众生呢，都没有心思在修学佛法、提升自我当中，只是呢，投身在那个环境呢，不断的呢，就是用去了他过去生中的福报。那就像我们银行的存款用久了，如果没有再去赚的话呢，那最后就是会坐吃山空嘛。所以在天道的天人呢，他们也有这样的一个危机，就是天道的苦就是变异生死苦。所以升天的人不一定会永远都在天界享天福，这佛陀说的。因为天道的众生呢，福报享尽了，他还是会下堕到三恶去。所以为什么修学佛法的人呢，不能够只是着重在人天乘，就是只是人天的福报。因为人天的福报，我们有讲一句话叫做三世愿。什么叫三世愿呢？就是你过去生中你曾经很努力的修行、修为、修持，然后呢，你在未来生投身的地方呢，可能是非常好的天界，然后呢，受用种种一切都具足。可是心不能够去了解这个真实所谓的解脱的意义，那你就会着重在这个所谓表象受用的福报当中。一样，你投身在人间，你可能是投身到非常有福报的家庭啊，这个衣食住行样样都是用的非常好的，非常昂贵的。但是呢，你可能损了你的福报，而且呢，也会因为这个过去生所累积的福报呢，因为自己的心没有在法上面去修，而有很多的贪嗔痴慢疑，而衍生出了种种的恶行。恶业呢，又会让我们造下恶因，然后呢，来生呢又会结下苦果。所以呢，佛陀说这些都是不究竟的啊。在我们佛教来讲呢，这只是一个方便的开始入门的法门，但是它不能说是最究竟的。我们学佛人不应该希求这个人天福报。我曾经听过有一位居士呢，他说呢，他为什么想学佛，就是因为他知道学佛了会有福报，以后来生往生呢可以升到天界，而且他也知道在天界当中有非常多美丽的天女，每个呢都是非常的柔美，身材姣好，而且呢脸蛋呢非常吸引人。所以他这样的一个心念，为什么想要学佛？但是呢，其实这个不是最究竟的，应该我们要理解到佛陀告诉我们的这个真正究竟的佛法呢，是应该要先断除自己的私欲，就是要去除自己内心的贪嗔痴慢疑。对外呢，我们要行利益众生的所有能行之事，这就是菩萨道的开端啊。因为这个种子下去呢，
有不同的种子，如果下错种子，未来的结果也是不同的啊。所以在这里呢，我也就顺道提到这个部分。那金刚手菩萨呢，他未来的佛国净土叫普净世界，他的圣名叫金刚布如来。而且金刚手菩萨呢，他是发愿，就是要在这个先劫前佛成佛之际呢，都要一直护持佛教，护持正守佛法，他的最大的使命就在于此。所以我想呢，今天在这里和各位分享金刚手菩萨的这个过去的发愿因缘哈，我想我们也可以来有给一个自己呢一个期许启发，也向金刚手菩萨来学习，希望呢也能够好好的来学习佛法，让佛法能够永驻于世，让更多无量的有情能够因为佛法而得到最究竟的利益。那也希望呢能够带给大家或多或少的利益跟启发。那也希望我们下次见，阿弥陀佛。